色。请大家给我们的千里明明灯掌声鼓励，好不好？他们是非常亮丽的一群队伍，也是我们今年龙德宫全新的表演的阵头。南柯的三太子，非常活动，上届伊是囡仔钱，啊那寒干灿烂上清金，朱碧贤。黄飞轮、潘伯年、李娜、胡歌、范莹、李启芳、热纳集团、夏静、蒋秋、黄佩江伦、李家招总、齐威特定、范平、群芳，这公似乎有点。伊甲咱合作爱自然，
那要用心来行善，必定真诚感动天。田头田尾土地公，保庇咱地主一路平安，拢顺通。妈祖出巡先发起，得个发音好当听。桃园龙德宫七宝梁山主参礼。这是我们桃园龙德宫七宝梁山的漂亮宝贝，我们再次的掌声给他们鼓励哈，谢谢。叫参礼已毕，午后我们恭迎司马祖的文教也要抵达。感谢咱每一年司马祖回家，老贵咱祖皇宫。拢受着咱祖皇宫热情热情，
这些可爱的小朋友，跟着圣母绕境走八天，福气运一整年。别无转弯，转转，八周流，速转换。全心在家啊，恭迎西马祖天团啊，咱亲朋友欢喜来收啊，在咱今日来到桃园主后宫，阿妈感谢咱主后宫马祖众神，甲咱合作庇佑啊，在咱起尾回家过江亲门，家事圆满啊，这是咱众生无限的福报。看咱的神尊，万分的感恩，掌声！我们大家用最热烈的掌声来喝彩！谢谢，谢谢感恩，谢谢慈母宫，谢谢吴振中主委，谢谢我们所有的干部先进，感谢你们的疼惜。啊，因为我们还要继续的行程，那我们跟主委报告，圣母就此请假。谢谢，感恩我们这次的掌声，也来恭送四妈祖的銮轿啊！我们今天回驾桃园龙德宫，啊，那以三进三退，啊，那长队啊，是叫啊，那叫做军粮啊。
舞台高高，百姓互动，建设桥梁，升温，升温，再升温，前进目标就是这，发挥安保交流，就是发起这事，不安因为啥事，再买出行，无事放心，咱随我管，下次我同学来说明。好的，坐下车，机会就像慢慢的。